陈清晨化身音乐人叫哥，吐槽沙希利贾一凡唱功太差。北京时间10月22日消息，国语头号女双之一陈清晨21日在微博上发布了两段，她分别叫泰国国家羽毛球队队员沙希利和搭档贾一凡唱歌的视频，顺带吐槽两人唱功太差。而那两首歌听来确实多少有些魔音入耳。国语头号女双近来相当疲惫，从东京奥运会到全运会，再到苏迪曼杯和尤伯杯，这两天更是马不停蹄的。又参加了世界羽联丹麦公开赛。21日下午，陈清晨先是发布了他教泰国国家羽毛球队队员沙希利唱情非得已的视频。4个小时后，陈清晨又在微博上发布了他教双打搭档贾一凡唱失意的视频，同时继续吐槽道：“这唱的我应该教他吗？”